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最近我们在节目当中邀请到104人力银行的副总经理薛吕来谈到我们中高龄就业市场的问题啊。那么104呢，他们是站在一个媒合的一个角度来帮我们中高龄跟企业之间做一些沟通这些沟通的工作包含了什么呢？今天我们要持续这个话题，跟薛吕来聊天。薛吕早安。丁早，各位听众大家早安。薛吕，一刚开始你们推出这样的一个服务的时候呢，你们是要一个网络面试嘛？那现在有不同的变化或不同的服务内容了吗？其实我们一开始投入的时候，就是因为也知道其实企业为什么他会对于聘雇中高龄会有一些禁忌吧。第一个就是企业会担心中高龄会不会体力不好，学习力不好。第二个就是他担心他的3C 数位不好。那第三个是他真的能够被年轻人管吗？基于企业他的这3个疑虑呢，我们就进行了一个课程的设计规划。如果今天我们可以从100个中高龄当中，透过这些线上的课程让他上完，再来通过的人，那他有一个测验完之后，我们再做线上面试，会不会企业会更愿意用这些中高龄？答案是呢，目前呢，只要通过的人被推荐到企业的将近64%，比他自己找工作的百分比还高。那过去这些中高龄靠自己找工作几乎都是主因无回，所以我们也证明了这样的模式当中，只要中高龄他也是有工作意愿，上这个课的时候，第一个是我们会教他你怎么评估自己的体力。好，因为在门市超商工作当中，你有基本的负重，他有没有这样的认知？第二个就是他有没有这样的学习力？因为在一个超商工作是八爪章鱼一样，好，一下人要买7星烟，一下冲咖啡，一下要这个打扫，一下说来帮我开影印机，我要提款，这当中机器当掉了，所以他一个人要负责处理大概上千的一个事务，所以他的一个反应灵活度要很高。那另外就是我们会教他的是什么叫做多元支付，什么是 POS 机，因为这个是我们票选中高龄第1名最害怕担心的，找错钱刷错卡。那这些其实现在的门市超商都有一些系统可以帮助他。最后一个就是我们要帮助他的是你如何打掉重练。很多的中高龄就是他自己很有强烈的工作意愿，也很会上课学习，可是他的面子态度身段放不下的时候，往往是最致命的一招没有被企业运用的。所以我们会在课程当中先让他，我称之为是你自己要有这样的意识跟自己盘点。如果你都自己，我们叫做你自己检查完毕通过了，那我们就会在线上跟您做线上面试。线上面试有一点是模拟考，就是比如说我要来丁这边工作的话，104是先帮他做一个模拟考，你待会去面试的时候要怎么面试比较会成功哦。好，所以像这样的模式就是104的高年级50+ 当中进行的。我们收到蛮多中高龄给我们的回馈的是，我知道自从照你们的方法之后啊，虽然我最后可能没有在你们这边找到工作，可是我自己找到别的工作。所以这样的方法其实就是我们104想要帮助所有的中高龄的是，你如何在重返职场的时候有一个自我检视的一个检视表，这样的部分。所以呢，谈到了你们整个服务内容啊，现在就是想要有意愿加入这个中高龄就业市场的人数是不是有增加呢？服务到目前来讲的话，大概有将近上千名的报名。可是我也必须说的是，我们叫50+ 严选嘛，那既然要帮企业严选，坦白讲就不是每个人来都会过，大概目前通过率只有10%，所以1000个人大概通过就100个人通过。对，那100个人，你说到进入就业市场大概64%，所以等于大概只有64个人经由你们的一个辅导推荐，真正进入到职场。对，因为现在是10450+ 的试营运，就是我们要确定这样的模式真的是可以帮助企业解决它的，至少要让它克服中高龄是好用的。如果今天我们不是严选，那企业会觉得说这其实跟我过去用中高龄一样不好用，那就失败了。那目前的严选来讲，企业它的满意度都是高的，那他也愿意付费啊，所以这是一个付费的商模。当然我们是跟企业收费，跟人选是不收费的。
那所以很多的大哥大姐就会觉得说，我来抖内你们好了。我说不需要，因为我们其实就是要帮助。他说你们这些上课免费，面试又免费，然后还教我们那么多都免费。我说对，因为我们要让台湾形成一个善的循环。有一天如果企业他都愿意自己用中高龄了，那就不需要我们的存在。可是这条路还蛮远的，不是现在企业都能够接受用中高龄，甚至他还没有一个聘用的一个流程跟信心。因为你们104本身就是一个企业嘛，等于说你们先抛出这样一个善意来做这件事哦，所以我们要重申一句哦，就是呢，中高龄哦，你们如果来找104，不是你们要付钱呢，是将来他帮你们推荐出去哦，企业要付钱给104，我觉得这是合理的，因为你们等于说帮他做了一个筛选。我就问薛礼说，你们这样像不像那个猎头公司啊？它其实就是一个类似小猎头，但是我们还是比较站在是帮助中高龄，有点你可以说修饰，还有就是善意的提醒。因为就像我们上一集有提到的是，我觉得中高龄如果你现在退出职场，其实你会衰老的非常快。那其实这不见得是台湾之幸，就是我们所以也希望中高龄能够重返职场，是一帮助企业，因为现在企业缺工；二帮助自己。那帮助自己冻龄，你要想办法让你自己的外表跟心态永远停在50岁，不要再高了。其实你会一直活得自己的心理健康也身体健康。你说永远停在50岁，你知道丁丁哦，这个比较奢望。你知道我希望我停在40岁啊。你知道有一次啊，我在整理照片啊，现在不是要断舍离吗？借我爸爸这次中风的经验，我就发现哦，我去帮我爸爸整理房间，我爸爸的好多东西全部被我丢掉。那很多人说，丁丁你怎么这么不孝？爸爸还躺在病床上，你就把他东西丢掉？不是，你知道吗？我爸爸他过去比如他参加很多社团，他的很多的什么聘书，人家给他的感谢状堆的家里到处都是。假设对我爸爸是很珍贵来讲，我就一一的把它拍起来。现在数位相机很方便嘛，数位手机很方便，我就把它拍起来。如果哪天我爸要来看，我说爸都在这里。我们不要有这么多的空间。接下来就是那我就在整理照片啊，就看到我40岁跟我爸爸一张合照，这样我就发现丁丁40岁的时候最漂亮。所以呢，我希望我永远停留在40岁。这其实是可行的，就是说那个年纪是你自己定义。当你一旦有了那个40岁的年纪，其实你的心智、你的思考就会在40岁那样的美好。这其实也是分享给所有的听众的是，你要想办法不要用身份证的年纪，你要想办法去停在你想设定的40岁也好，或50岁，甚至20岁，因为你就会知道说你不会穿得像欧吉桑欧巴桑。就是你如果自己都不尊重自己，你要如何让别人或让企业会选上你？这个是一个重点。上次有一次丁丁不是分享说我半夜要去转账，我到一个便利商店去我本来猛一看，我以为那个大哥上大夜班的那个中高龄的大哥是70岁，后来交谈之后才发现人家才65岁所以我就私底下跟薛礼说，这个外表的美仪美姿其实很重要，但是我后来发现很多人其实是不在乎的。不管男男女女，有一些人是我退休之后呢，我头发怎么样我可能也不在乎，要不要染也没问题，衣服嘛就我以前那些穿一穿就好了，那我干嘛要重新买啊？我觉得整个心态就会一直停顿，甚至往老的那个去倾斜。真的，刚刚私下聊的时候也有跟丁丁说，其实也可以开类似像这样中高龄或熟龄的这种美姿美仪课，像之前这个哥哥老师也是这方面擅长的银发顾问。那我们其实也会教这些中高龄有一件事情的是，像我们就教他们如何线上面试。那线上面试当中，大家觉得现在用赖很熟悉嘛，那你觉得你跟别人赖的那个视讯能看吗？所以我们也发现很多的中高龄在面试视讯，这是一场面试你怎么就穿个汗衫出来呢？这个面试然后你在家里，你就会发现居然有人裸上半身在后面走。那因此我们就会教这些大哥大姐们，就是你回想你20-30岁去面试的时候，你是一个什么样的盛装，你是一个什么样的环境，现在也是如此。这就是一份工作。人很奇怪工作好像某种程度就会回到一种纪律跟自律。
那自律一旦有了，你的生活作息有了，其实你的健康自然也有了，冻龄自然也来了。各位听众，如果你现在还没有一份工作的话，试着就去楼下附近的便利商店开始应征吧。如果真的觉得不知道怎么应征，那就来高年级50+104的这些流程会帮助你。真的，真的，我觉得很多人对于我要开始做一件事情，其实是会害怕。你不要说好像丁丁啊，每天在做广播，每天跟很多的人接触啊。你说如果现在我要进入到一个陌生的环境，我也会踹，我也会害怕。我觉得好像我们人就是需要有个引荐嘛。所以很多听众朋友，你可以真的有这方面的需求，你们可以先来到104哦，你可以上他们的网站或打电话到104人力银行来询问哦。那么接下来就是呢，我觉得你们在譬如说我们当初说你们1000个人进来筛选到精华100个，那么这100个人当中呢，真正可能进入职场是64个。那我不晓得你们针对你们推荐出去的人有没有做一个什么类似售后服务或一个什么团体联谊团体，将来有什么问题可以再回来讨论。其实他们都一直可以回来，因为我们都有一个 Line@ 的群组。后续有一些，因为毕竟在门市有时候久站本身有物理治疗师跟护理师，我们就会分享一下你如何在站的时候，在工作的时候就可以舒缓一下你的脚踝。怎么样借力使力，不伤害自己的身体。还有就是说，你可能在比较的身体状况有任何的议题或工作上就觉得好像跟年轻人沟通，你都可以回到 LINE 里面，那我们这边都会有专业的专家给你协助。那当然我们明年也会规划类似像回娘家这样的活动，大哥大姐们可以回来团聚，不管是疫情可以线上线下大家一起，那教他们如何可以在更发挥自己的身体的一个潜能，在工作当中不受伤的一些活动。甚至我们会结合高年级的活动，因为我们也有导览，然后也有一些3C 的一些课程，未来我们也想要做这样的一个结合。所以希望你们下次办回娘家活动的时候可以通知丁丁啊，丁丁可以跟这些中高龄啊，我们可以聊一聊，也许我们可以找他们来接受访问呢，谈谈他们实际2度或3度进入就业市场的心得。我们也期待就各位观众，如果你想听的话，可以敲完给丁丁哈。接下来就是啊，我们在私底下聊天的时候，薛里就跟我说，有一些啊，譬如说这个门市啊，他只要女性的这个中高龄哦，有一些只要男性，为什么？其实应该也不是说企业要女性或男性啊，就像我们刚刚在上一集分享的其实每一个人他的人格特质不同，很多时候有些是男性朋友并没有准备好跟人群有这么深的一个互动，所以会导致他可能会比较丧失了一些这样的机会。所以我们有时候会教导大哥大姐的是，你如果要重返职场，因为假设是门市啊或者是量贩，你不妨先去那个量贩门市去观看那边的超商超市的工作人员的生态，他是做些什么，还有男性女性，然后比较会让自己就是在应征的时候比较不受挫因为像我们的几位大哥大姐回来跟我们分享，他说自从我要重返职场的时候你们说这有哪一家超商跟超市，我就先去那边买东西。然后我观察的是其实你们说那个重量啊，没有你们想象中的搬这么重他们也有推车，他们也有梯子，然后他们还可以互相帮忙我说对啊，你很棒，你会先去观察环境跟场域，这就是中高龄很棒的地方，他会自己先考察。那考察完的时候，我们就会跟他讲，当然因为我们要筛选，我们当然是拿这个最严谨的那把尺来筛选，不会被我们吓跑，就表示你没有准备好。如果你因此而被吓跑，就表示你自己心态还没有准备好。事实上真的需要一次拿17公斤吗？不然有时候会，比如说中元节、过年那时候的货物很多的时候会，而且人手没那么多，你真的需要独立搬。那我们就是希望可以告诉大哥大姐的是，有时候真的会如此，但频度不高。可是如果我一开始没告诉你，你会觉得说，如果因为这样受伤，你会怪我们说你怎么当初没有讲。我们有些大哥大姐蛮可爱的，会先去考察环境。我觉得这一点很棒就表示他真正想要投入这个市场，所以我先去看一下那么谈到中高龄的就业市场有一个大姐就跟我说，丁丁你知道吗，就是她本来是帮女儿带小孩，
后来呢，因为小孩开始读幼稚园，他白天无所事事哦，他女儿就跟他说：“妈，你呀到我们家附近那个百货公司，不是有地下街吗？然后地下街啊，不是有很多要试吃员啊，或者什么要帮忙，你去那边工作，你很爱跟人家聊天哦，聊八卦，你就去那边找工作。后来啊，也很顺利找到一份工作。这个大姐说，你知道，丁丁，我去的前1个礼拜，她非常的不习惯，为什么？几乎不能坐。”你有看到人家那个工作人员在做的啊，譬如走来走去啊什么的。他跟他女儿说：“女儿啊，我觉得在这边很好玩，可是我体力不行我每天走来走去我受不了。”后来女儿就跟他说：“妈，我跟你讲，你要学会，譬如说，人家说你固定站一个点，你会很累嘛。”你就走来走去，然后呢，有时候你去上厕所，是不是还可以坐到马桶就休息一下？你就要想到说，要找到一个变通方式哦。然后或者你跟你同事交换，比如说他有个同事呢是在门市负责收银嘛，然后收银后面有个高脚椅。他说有时候你就跟他讲，你不要一直久坐伤身体。换我帮你收银一下。这个大姐说她本来撑不下去，是因为她女儿一直鼓励她工作，后来才知道，因为她如果不出去的话，她什么事都一通电话就打给她女儿，她女儿觉得妈你很烦所以她说把妈妈推出去是对的。真的，其实这也是刚刚有提到说，其实一开始刚重返职场的时候，其实坦白讲，不是大哥大姐你不能久站，是你太紧张了，你的肌肉是紧绷的。所以如果可以像这样的你轻松的走路，其实你就想想看嘛，请问你没工作，你要不要去运动？你要不要每天走1万步？要啊。那你为什么不在卖场走1万步？走1万步还有钱，对，还有钱拿，然后还有人负责陪你聊天，然后有时候你知道吗，去做试吃试喝。因为我以前打工过，它其实是有业绩的，就是说你如果业绩好，你还可以抽 commission 的。所以其实那个是一种聊天，就有你看那个钱从那个天花板这样一直掉下来，然后你的心情就会比较轻松。然后的确就是跟人做一些周转。还有就是说，为什么我们的物理治疗师会跟大哥大姐讲的是，其实你知道吗？就算是你站着，你也可以放松脚踝，脚踮起来，然后脚跟翘起来。其实你在这个脚踝放松之余，其实你整体的肌肉是放松的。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很多大哥大姐都会去公园打气功，其实你可以去卖场打气功，你知道吗？因为那个是在一种运气，那就是你在运气的时候，而且你用你的核心，所以很多人都把工作跟运动分离了。事实上工作本身就是一个很好的运动，那尤其是这也是为什么说服务业其实很适合中高龄，因为你可以跟生活结合在一起，你平常在家额外去公园做的事情都可以在职场做，然后有钱拿，然后有交际有朋友，这何乐不为？但是有谈到中高龄的就业市场，这样听起来我们好像前途一片光明，对不对？可是丁丁有一个想法，这样会不会排挤我们年轻人的工作啊？你知道我们本来在门市啊，在很多的便利商店啊，或者很多的超市，本来都是年轻人嘛，现在突然要加入这么多中高龄，会不会排挤他们的工作权啊？我们一开始在做这个中高龄再就业的时候，我们也很担心这个，可是事实上我们都多虑了。为什么？第一个，从数据来看，台湾从应该说2030年，你看从现在开始，其实少子化，每一年少18万的大学毕业生更不用说现在少子化，一年一个人生不到一个。我们现在是台湾全世界之末，出生率是之末。第二个就是高龄人口却是一直在成长，是蓝海的成长。好，这是一个。第二个是我不晓得丁丁知不知道，台湾很多的服务业都是年轻人不在做的。譬如哪一些？比如说其实门市工作、餐饮业工作，年轻人都不想要做了，他宁愿去跑 Uber， 宁愿去跑 Foodpanda， 更自由。然后他宁愿就是可以做斜杠人生，他都甚至不愿意真正进办公室。所以台湾有一个部分是年轻人也不想做的工作。所以为什么我们一开始一定是没有全部的职类都进去做，就是我们盘点过企业缺工，年轻人不想做的我们先做，因为这个不会排挤到年轻人，年轻人自然就不会讲话，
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在前几集你看连子女都鼓励父母去，那你为什么不去？毕竟台湾现在在景气的复苏之下，其实整个大环境是缺工之下，年轻人根本就不够了。因此服务业如果他不能去善用这些中高龄，他势必你能想象，如果在一个20年你进去的所有超商都是无人商店，那多无趣。真的，而且呢，我们聊了这么多集，谈到中高龄的就业市场啊，我觉得我们中高龄的朋友是危机处理高手。譬如说，就像丁丁要买一个灯泡呢，你知道有时候我们碰到年轻人，他就一副那种爱讲不讲，就觉得你要买就买啊，他甚至搞不好还比你不懂。对，真的。可是如果碰到我们这些中高龄，你看到那个大哥就活生生血淋淋帮丁丁上了一课，将来我对买灯泡我就会有概念了。所以谈到了中高龄的就业市场，如果你想加入又很害怕又不知道该怎么下手呢，先找我们104人力银行就对了。薛丽，我们就下次见啦。各位听众，下次见，丁丁下次见，拜拜。拜拜。您收听的节目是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丁丁美伦，要跟大家宣布一个旅游讯息哦，就是我们在10月17号、18号、19号呢，星期一到星期三，我们要到台南福尔摩沙游艇饭店3天2夜的旅行哦。那么第一天呢，我们要先到彰化的鼻头赏韭菜花，北斗赏鸡冠花哦，这个是网站上大家最近哦非常 hit 的赏花行程哦。然后我们第一天要到西楼吃午餐，接下来第3站要到台南盐水的月津港走一走哦。那么晚上呢，我们就会入住台南福尔摩沙游艇饭店哦。我们入住的是每一个房间是17坪的房间哦。福尔摩沙呢是今年的6月正式开幕哦，所以算是一个非常新的饭店哦。那么第2天呢，我们就会很轻松的在福尔摩沙饭店里面用早餐哦，然后大家可以在这个整个饭店走走逛逛啊。我们晚一点离开饭店哦。那么我们第一站会来到台南安平区的戏游出张所哦，这里啊是当时台湾总督府专卖局台南支局安平分市哦，在盐业兴盛的时期呢，这里是相当重要的一个据点哦。现在变成一个观光景点哦。那为什么会有戏游2个字呢？是因为哦，大家都来这边哦看夕阳哦，所以呢，这里呢你也可以看到366种颜色的生日彩盐哦，非常有趣的一个景点哦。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要到安平区哦，一个新的地标叫大鱼的祝福哦。这边呢有一个是巨大的地标，是巨大的金鱼，大家可以站上去来拍拍照哦。那接下来就是呢，我们要带大家来到台南中西区老建筑改造的南城弄室哦。那么这呢是一个非常非常特别的建筑物哦，融入白色哲学的建筑里。那么南城弄室呢，整体的建筑外观是邀请到日本新一代的建筑大师哦，藤本壮介他操刀规划的，将台南巷弄亲身游逛的经验哦融入在里面。我有个朋友呢，在上个月带爸爸妈妈到这里来哦，爸爸觉得整个建筑的那个特色好有趣，妈妈呢当然也觉得这本身非常的有趣之外，觉得里面的水果意大利冰淇淋更是好吃哦。所以呢，这个就是我们要来走走逛逛哦。那最后在黄昏的时候呢，我们要来到安平的渔光岛哦，赏夕阳哦。这是我们第2天的行程。那当然第2天晚上我们还是住在台南的福尔摩沙游艇饭店哦。那么第3天吃完早餐之后呢，我们大概是10点才会离开哦，因为住这么好的饭店，你当然要多多的享受哦。那么第3天我们要去一个超浮夸的欧式巴洛克风格的城堡，这个是嘉义大埔佐登尼斯的城堡，目前是在整个试营运的状况。
你上网 Google 这个地方呢，很多人都以为这是不是欧洲啊？所以呢，趁这个热腾腾的行程刚出来啊，我们第3天呢要来到这个嘉义大埔的佐登尼斯城堡哦，这是一个难得的经验。我们的报名专线0225703329，0225703329。聊到这里，我们要休息一下，待会见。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节目当中，我们要继续跟万华蔡耳鼻喉科的耳鼻喉科专科医师吴敏如吴医师来聊天哦。吴医师呢，他也在台大医院北护分院呢有耳鼻喉科专科的门诊。我们跟吴医师聊到很多耳鼻喉科的症状哦。我们上次有一集哦，只很短暂的谈到了很多人的困扰打呼。那吴医师上次有聊到说，造成打呼的原因是什么？但是会不会有一些不明原因的打呼哦？因为有个大哥说哦，他去做各种检查，甚至他也去做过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检查，可是呢，接受了治疗，他还是打呼。那该怎么办呢？有没有找不出病的一个症状呢？所以今天我们要跟吴敏如吴医师来聊天。吴医师早安。丁姐早安，各位听众大家早。吴医师可不可以针对人为什么会打呼？当然人家说啊，你不打呼你不呼吸你不就走了吗？可是如果打呼一旦影响到自己的睡眠，影响到枕边人，那就算严重，算病症了吧？对，我们在临床上很多病人不是自己来看病，是被老婆或先生压着来看的，因为受害者是枕边人，不是他自己本人，他自己睡得好得很，是吵到了旁边的人睡不着。打呼的原因，我们就是其实从上呼吸道来想，从鼻子口腔的构造里面有扁桃腺、有软腭、舌根，再往下到我们的上呼吸道，这整段过程只要一个环节有阻塞，就容易形成打呼。所以如果打呼在你的门诊当中啊，譬如说好，无论是被先生或被太太或被家人压着来的话，那你怎么帮他做检查？可以找到真正的原因吗？对，首先我们一定是会先检查刚刚我讲的那几个部位，看看是不是有鼻塞、鼻中隔弯曲、下鼻甲肥厚，再来到了口腔的部分，如果扁桃腺肥大，那软腭跟悬雍垂过长这样的问题，或者是舌根肥厚，这个其实我们都用检查就可以看得出来了。那至于说打呼会不会有伴随着睡眠呼吸中止，这个我们就没有办法在临床第一时间用眼睛看到，这个必须先问问病人的症状，比如说他会不会早上起来觉得非常的疲累，虽然已经睡了一整个晚上，到早上醒来的时候还是觉得没睡饱，那这就是一个可能有睡眠呼吸中止的征兆。那或者说白天动不动就打瞌睡，只要不跟他讲话坐着他就睡着，这也是一个要提醒可能晚上睡眠当中呼吸有停止。还有其他的状况，像是会起来会头痛，那总是一直打呵欠睡不饱，这些情形都有可能让我们怀疑他睡眠当中呼吸有停止。那这样的病人我们就会安排他做睡眠呼吸的检查，到医院去睡一个晚上，利用各种的仪器去侦测他在睡眠当中有没有呼吸停止的现象。刚刚讲到打呼和这个睡眠呼吸中止到底有什么关联性，为什么我们要把它讲在一起呢？主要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的人几乎80%-90%一定会打呼，所以打呼是一个提醒你可能有睡眠呼吸中止的一个征兆。反过来，打呼的人就一定睡眠呼吸中止吗？并不是，也有很多人他只是单纯的打呼，他睡眠当中呼吸不会停止。我们当然会比较在意你的睡眠有没有呼吸停止的问题，因为这样的状况，呼吸一旦停止就引起缺氧的情况，心血管跟着缺氧，将来就中风、心肌梗塞的几率就会提高。那进一步也常常都会引起高血压、糖尿病这些疾病不好控制，所以我们会很认真去看待你睡眠当中呼吸有没有停止这件事情。所以当打呼的病人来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去判断他有没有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那如果他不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啊，你说也会造成打呼嘛？就可能有些人是不是天生结构的问题哦？没错。那谈到了打呼啊，你知道吗？因为我们过去办很多国内外的旅游，那很多大姐都跟我说，丁丁，我平常一个人住都不知道自己会打呼，跟了别人住以后才发现，哈，
这个大姐也会打呼，那个大姐也会打呼。那我曾经跟一个医生聊，他跟我说，你不知道吗？我们女人如果脂肪比较多，这里好像是下巴这里啊，如果下坠的比较厉害，打呼的几率其实将来会比男人高。吴医师，这样弟弟是不是要开始担心啊？其实刚刚丁姐有提到一个重点哦，就是年纪大了以后打呼的几率才会比较增高。女生跟男生其实都一样，只要是年纪大了，那个下巴这边的脂肪堆积了，还有一个就是肌肉松了。那我这里指的肌肉不是那种你外观看到的肌肉，而是上呼吸道的肌肉，上呼吸道维持气道通畅的这些肌肉，一旦松弛了，当我们在呼吸的时候塌陷了，这就会造成呼吸中止。所以你比较少听到年轻人在打呼，多半就是打呼的一些高风险因子，包括有年龄、一些构造、解剖上的构造，像鼻子啦，我刚刚讲的鼻子啊，扁桃腺啊、软腭啊、舌头这些部位。那还有一个，其实男生是比较高风险的，睡眠呼吸中止当中，男性的几率比女性高很多。那女生当然也一样，也是会打呼。是，所以你说如果一般打呼，真的随着年龄的增长，年龄是一个最大的致命的因素嘛？对。但是你说很多年轻人打不打呼，我知道很多男孩子打呼，那有一个年轻的这个老婆就她说她跟她老公新婚。你知道一刚开始实在不好意思，以前在交往的时候也没有天天住在一起，所以不觉得她打呼那么严重。结婚了以后才发现她老公这个打呼声非常非常的大，甚至她婆婆都跟她说：“哦，拍谁哈，我讲从小就打呼可是她老公也并不是太胖然后她一直催她老公去做检查，她老公就说：“干嘛？才刚新婚你就嫌弃我啊？”其实刚刚丁姐有讲到肥胖。你说他不太胖，我觉得不太胖，这个可能看个人去对于胖的定义来讲。那以医学来讲，我们对于胖就是有一个数字上很明确的定义，所以我们会去算 BMI。这一位先生说不定外表看起来不胖，事实上他 BMI 已经超过了。我要讲的就是说，肥胖其实是打呼的一个原因之一。好，那这个男士如果他愿意减重，然后加上侧睡，不要太累。睡前不要那个喝酒啦，或者是说安眠药啊、肌肉放松剂这些容易引起你肌肉松弛的东西，那个就容易打呼。如果避免这些状况的话，或许他的打呼会好一些。所以要强调的就是说，肥胖是引起打呼的一个原因之一。所以就像吴医师讲的，很多人外表看起来瘦瘦的，他就是那种瘦胖子反而我们以前过去在做健康管理班的时候，很多大姐身材是好的但是他们检查出他们的那个 BMI 值超高，内脏脂肪也超高他们都以为我不胖啊。后来赖老师说这个叫瘦胖子，那瘦胖子也有很多潜在的问题嘛。那接下来就是你谈到说，如果打呼，年纪啊、肥胖是重要的因素之一那么这个年轻人该怎么办？他才30几岁耶。好，这个我们就回到刚刚讲的，他有打呼，所以我们进一步会先去了解他有没有睡眠呼吸中止。那所以就分成2个部分咯。如果他做完检查发现他睡觉当中呼吸是不会停止的，气道不会阻塞，那他只是单纯打呼，那这样的状况呢，我们就是会去检查一下他的刚刚讲的几个构造嘛，鼻腔啊、口腔啊这些部分有没有可以进一步改善的构造。那这个改善就是要用手术的方式了，没有办法用药物去让你的扁桃腺变小，也没有药物能够让你的软腭变短一点，这没办法，这都要用手术。那鼻子也是一样，需要手术就手术。好，那这是构造上的问题，要用手术来处理。那自己本身的问题呢，我们就会建议他，如果体重有一点偏重，也许他不是真的到肥胖，可能是有一点点过重，那就尽量减重，然后请他侧睡。如果要维持侧睡整夜，有些人做不到啦，是睡眠习惯的关系，那可以用一些辅助的工具啊，有一些侧睡枕，那帮忙让病人他能够晚上都是侧睡的状态，就比较不会打呼。可是如果说要维持侧睡的状态啊，左侧右侧是不是要轮流？否则呢，右侧长期睡是不是肩膀都会不舒服？没错，对，就是尽量能够左右翻。好，那还有一个东西是有一点可以帮忙他减少打呼，就是在口腔里面我们可以做一个止鼾器，那就有点类似像矫正维持器一样，你晚上睡觉的时候戴在嘴巴里面，它的作用是让我们的下巴往前推，舌头也往前伸，这样的状况可以让气管、气道
我们讲的上呼吸道维持通畅，那不会塌陷，就能够避免呼吸中止，避免打呼。那但是这个要由牙科医师来帮忙做这样子的一个止鼾器。谈到了止鼾器啊，有一个大姐，因为我们那一集谈到打呼嘛，她说她老公去做所有的检查之后，牙科医师跟耳鼻喉科医师跟牙科医师会诊，就做了一个止鼾器哦。她说她老公哦，一刚开始戴她非常不舒服，可是去试戴的时候都好啊，回到家里晚上睡觉，结果造成她老公长期睡眠不足。会有这种状况吗？对，我觉得每个人的适应力可能不太一样啊，确实也有人戴了止鼾器就会觉得早上起来下巴好酸，那确实是会这样。我们还是会鼓励病人尽量去适应它。如果真的不能适应的时候，我们再看看真的有需要手术吗？那减重啊这些部分都来做一些配合。我们上次有谈到鼻中隔弯曲啊，跟下鼻甲肥厚啊，你说对你们耳鼻喉科的专科医师来讲，算是一个不是太大的手术，门诊当中就可以做。那如果是因为打呼造成我们譬如说生理结构的问题，要开刀要手术哦，这个是不是一个比较大工程？那么手术过后，一般病人觉得说，我打呼的频率是都降低了吗？对，这个很好的问题哦。在进行这样的手术之前，我们一定是要先确认这个病人他没有睡眠呼吸中止，才可以去接受鼻子和口腔的构造上面的改善，来减少打呼。也就是说，如果今天我们做了睡眠检测，发现他真的睡眠呼吸中止了，这样的病人我们其实不建议用手术的方式来处理，因为他本身还有其他不能手术的部分造成睡眠呼吸中止，所以你只改善了一部分，但是另外一个部分没有做处理的时候，或者说没有办法用手术方式处理的时候，他还是会有睡眠呼吸停止的状况。所以这样的病人我们是需要好好的沟通，到底是要用止鼾器，还是更进一步，如果当他呼吸停止的很严重的情况，我们要用的是睡眠当中佩戴的一个阳压呼吸器。这个就是在重度睡眠呼吸中止的人会需要用到的东西。你刚才谈到阳压呼吸器哦，这个我上次节目当中有请教过你。我有个美容院的大姐，她也是她说他们家住3楼，因为整栋都是他们家的嘛。然后呢，她公公婆婆住4楼，儿女住2楼，反正她住3楼，打呼楼上楼下全部都听得到。然后呢，她婆婆就跟她儿子反映说，你老婆打呼这么严重，你不觉得吗？她老公说，对不起，我跟她结婚了一辈子，我已经习惯了。但是这个问题也很困扰这个大姐，就像你讲的，晚上睡不好的人早上就特别累，然后她白天要帮人家做美发美容工作，她很累哦，所以她常常觉得人生生不如死哦。后来呢，你知道，其实她也是去看了耳鼻喉科医师，那医生就递给她一个 DM 帮她做所有的检查，说，你是真的蛮严重的，所以呢，你要不要联络这个厂商，然后来试戴佩戴看看哦。她说她一刚开始佩戴的时候很不舒服，慢慢渐入佳境。她说我晚上只要佩戴好，我就睡得好。这个到底是什么？对，这是蛮多人的经验。第一次戴了呼吸器睡觉以后，然后隔天醒来精神百倍，他跟你说我这辈子从来没有睡得这么好过，真后悔没有早一点开始戴。这是真的。就是如果是已经中度重度的睡眠呼吸中止的病人，最好的解决方式就是佩戴这个叫做阳压呼吸器的东西。那它的原理就是在你睡觉的当中，我们会打呼会呼吸中止，是因为吸气的时候上呼吸道塌陷了因为某些原因，肌肉松弛啦，年纪大啦，这些问题松弛以后造成的塌陷。那塌陷就是气道进不去，空气进不去，所以我们的阳压呼吸器是在你上呼吸道塌陷的时候给一个力量，把上呼吸道撑开自然就有空气进去了。所以大家以为那台机器给的是氧气，其实不是，它只是给一个压力。好，那只要这个压力进去，让你的呼吸道打开，你自然就有氧气空气进去，所以一整个晚上没有缺氧的状态，第二天当然是神清气爽，精神非常百倍嘛。所以这个就是阳压呼吸器的原理。但是在你的门诊当中啊，就是说什么样的病人到最后你会建议他用这个阳压呼吸器？那你知道吗？因为他还是会牵涉到一笔小小的费用，所以有时候你要如何让这些病患了解到说，并不是说我推荐你这个对我这个医生有什么样实质的帮助，而是你真的需要这个。我觉得很多民众是不了解。没错，重要就是要看
睡眠呼吸检查的数据来做判断，这样的数据能够让我们医生能够判断说哪一些病人适合用止鼾器，哪一些病人适合用氧压呼吸器，这个是很专业的判断，而不是说我们随便看到每一个人都跟你说你就带呼吸器，你就带止鼾器，其实没有，这个有很多综合考量的问题。那其实止鼾器跟氧压呼吸器两个的费用差不了多少。那氧压呼吸器现在厂商也都很佛心啦，它会让你用先分期付款，每个月付，最后再变成买断这样的性质，所以其实对病人的负担，经济负担已经比以前少很多了。那我们现在机器各个厂商都会进来，大家都竞争嘛，价钱也都比以前少了很多了。我想应该不是一个非常大的负担，而且如果你花一笔钱能够让你的健康改善，那真的是需要去投资的。真的，就像我每次去给这个大姐洗头的时候啊，我就发现她最近的气色真的比较好。她以前感觉上就是有一点蜡黄，她说她每天晚上都没睡好，再加上她被她公公婆婆抗议说打呼很大声，被儿女抗议打呼很大声，她有一阵子是很自卑的，她会觉得我是生病啊，我又不是故意的。但是她接受了耳鼻喉科专科医师的建议之后，用这个氧压呼吸器他说晚上睡觉是有一点不方便，会有点异物感，没错。可是他觉得我每天都有睡饱，对，这很重要，因为你睡眠呼吸中止改善了，后面一大堆慢性病都会跟着好起来。这真的是在我们医学的研究上有很明确的一个研究发表，所以高血压啦、糖尿病啊都会比较好控制，将来你的脑血管、心血管的问题也会变少。那至于说你戴呼吸器能不能习惯的这件事情，我觉得人还是有习惯的一个潜力啦。那加上呼吸器现在其实越做越好，以前是要戴整个面罩在脸上，那现在那个面罩渐渐的已经缩小了，后来就只要罩住你的鼻子、嘴巴就可以了，甚至现在有只要在你的鼻孔放2个小小的通管，这样就可以做一个氧压呼吸器，其实没有像以前那么困扰了啦。大家应该是试着去接受。真的，这个就是我们不断邀请到各个不同专科医师来谈各种病症。就是很多人可能譬如说，也许我10年前接触过，20年前接触过，我就开始心生畏惧，但是你都不知道现在的医疗科技有多进步。对，真的没错没错，有时候那个进步的速度是连我们都很惊讶，所以医生也要常常去 update 一些医学的资讯，然后还有厂商方面他们的进步，我觉得大家都在努力做这件事情，就会让民众的健康越来越好。所以呢，就像吴敏如吴医师讲的，如果你有打呼的问题，甚至造成了睡眠呼吸中止症，其实对你的身体很不好，也容易造成三高啦、中风的一个危机嘛。所以节目的最后是不是要跟我们的听众朋友做提醒，就是你什么样的状况下打呼很严重，你就要赶快来就医。对，如果你打呼吵到大家都睡不好，那你自己白天也是精神不好，这状况你一定要来看。那加上如果你又是一个肥胖的族群，那我们刚刚提过了，男生更要注意。好，只要你是白天会觉得精神很差，那晚上打呼又很明显，就建议你一定要来做一些检查，看看是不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来做一个适当的治疗。一直有谈到一个名词就是呢，如果你的肌肉随着年龄的增长慢慢松弛，也容易打呼嘛。那你知道有个大姐说，你说我们年纪大的人，譬如说骨头啦、身体啦、神经都是这里痛那里酸的。那我们到各科，尤其复健科、骨科神经内科他们最常开的是什么？肌肉松弛剂。所以他说，丁丁，那如果我这个吃多了，我将来会不会容易造成打呼啊？这不会啦，因为肌肉松弛剂最主要是放松我们的骨骼肌，骨骼肌是我们自己可以操控的。那我刚刚提到的睡眠呼吸中止，它控制的肌肉那是平滑肌，那是我们自己本身不能去控制它的，是它自然年龄或者是你机能的退化而造成的松弛。那不过呼吸中止这件事情确实是有可能因为你吃了那个肌肉松弛剂有造成影响，不过那只是你在吃的当时不会有后续的影响。所以呢，这个非常的重要，因为我们一般人不懂嘛，就完蛋了，肌肉松弛。那如果我吃相关的药物，是不是会造成我的影响呢？其实是不用太担心的。对，它的药效就是只有你在你吃的那个时间内。
所以今天我们邀请到万华蔡耳鼻喉科诊所的吴敏如医师来谈到有关打呼以及打呼现在最新的一个治疗概念提供听众朋友你做参考那么谈到了耳鼻喉科，其实丁丁最近接到很多人的电话，因为我们过去有谈到说耳鸣或重听的问题，那很多人说丁丁你是不是可以请吴医师来跟大家谈一谈助听器要怎么选呢？所以吴医师我们就下次见啦。好，各位听众再见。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赵轩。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联合报健康版民国111年9月14号礼拜三的，由记者邱义军所报道，学女王优雅老化，解密4大关键。英国女皇伊丽莎白2世于台湾时间9日凌晨辞世，享其寿96岁。但女王6日接见新任首相特斯拉时，仍神采奕奕，笑脸迎人，完全没有病容。国内多位高龄医学专家一致认为，英国女皇是成功老化的典范，并从中归纳成功老化的要素，包括4个基本面向和5种感受。如果希望自己活出女王般的健康老年，可以从这些面向和感受来自我检视，看看哪些还可以做得更好呢？台大医院老年医学部主任詹鼎正表示，女王活到96岁，还能够持续履行君主的职务，一定是相对健康，才能做这么多事情。可能有些慢性病，但都控制得不错，也具备行动能力，没有出现失能或残障，就达到成功老化的第一要素，远离疾病与疾病造成的身心障碍。第二个成功老化的面向是维持高度的身心平衡。詹鼎正说，台湾2020年的平均余命从80岁上升到81岁，不健康存活年数则从 8.47 年减少至 8.04 年。这代表台湾人可以活得更久，而且更健康。而不健康存活年数的定义是指生活上需要人家协助，并不等于临终前的卧床年数。希望大家别误传或妄自菲薄。如何远离疾病，维持高度的身心功能？长庚医院高龄医学科主治医生陈英仁说，持续运动和营养均衡是最基本的。女王从年轻时就有骑马、散步、遛狗等兴趣，这些活动都有一定的运动量，常年下来有助于女皇远离肌少症的威胁。也相信皇室应有运动医学的专家专门为女王设计运动处方。女王高龄96岁仍拥有一口贝齿，没有缺牙或无牙的情况。陈医人说，牙口健康可以代表一个人的整体健康。不少长者水喝不够，又刻意避开油脂或自认不健康的食物，反而导致营养不全症，进而引起便秘、焦虑、睡眠障碍等问题。王室应有专门的营养师为女王设计餐点，但女王也得有一口好牙，维持良好的咀嚼力，才能享受美味，获得充足的营养。积极投入生活和正向的灵性是第3跟第4个成功老化的面向。詹鼎正说，这2个面向女王都达到了，她从没退休过，积极的投入生活，灵性层面也有信仰作为基础。伊丽莎白2世是英国圣公会最高领袖，她生前曾多次谈及基督信仰，不但提供她生活的框架，也帮助她在困难时期得到极大的安慰。振兴医院荧光学院主任袁伟表示，女王拥有优异的医疗系统，算是成功老化的一个特殊例子，但她保持身体跟头脑的活跃运作，坚守岗位的精神和态度，是一般人可以学习和努力的方向。女王一直都没有退休，坚持工作以保持头脑的灵活，常有外出的行程，与人碰面或聚会吃饭，也有与宠物互动，这些对于整体健康的好处都远胜于独自宅在家。袁伟分析，女王这一生遭遇过很多不顺心的事情，但她都能坚持自我要求，把该尽的责任好好做到。这份对于公务的负责精神，势必也会体现在自己的身心健康照顾上。这份坚持的态度值得学习。陈英仁说，失落感、焦虑、忧郁、被抛弃感都是年长者常见的情绪，需要调整。
不要让自己深陷其中。女王总是笑脸迎人，情绪稳定，把负面的情绪也调试得很好，能以开朗和幽默的态度面对国政与家务，也有活到老学到老的好奇心，维持灵活的脑力。諮商心理师林翠芬说，女王的一生经历过许多极度难熬的时刻，但她总是能优雅地显露出成功老化的正向心理学最重要的5感：意义感、使命感、成就感、满足感和愉悦感，也显示她心理素质很强大，不分年轻人、年长者都应该向女王学习安顿身心的健康态度。那我最后帮大家归纳一下成功老化的4个面向。第一个，远离疾病或疾病造成的身心障碍。像女王呢，就是因为没有疾病，或许她有，但是她控制得非常良好。所以呢，大家如果身体就算你有患一些心血管疾病啊，或是什么高血压啊、糖尿病都没有关系，你只要可以跟它和平共处，我觉得都是一个很棒的成功老化的第一个面向。然后第二个呢，是维持高度的身心功能，就是你面对任何事情的时候呢，不要过度的觉得忧郁或是负面，要往好处想，想到说至少我到这个年纪遇到这件事情，我还有学习的机会啊，或是你有往别的好处想，不要一味的钻牛角尖。那这就是第二个成功老化的面向。那再来就是积极的投入生活，像女王她就是到96岁都没有退休，她就是一直在工作。也不是说退休就不好，只是如果退休的话，你可以找到一个自己有兴趣的事情，然后自己想要做的事情，然后你积极的投入进去，那也跟女王一样有积极的投入生活。这是第3个成功老化的面向。再来正向的灵性，正向的灵性就是他说女王有一个信仰，其实有没有信仰都无所谓，如果您信仰的是佛教、道教、基督教、天主教都可以，或是你像我一样没有信任何的宗教也可以，你相信你自己，那也是一个非常好的灵性。所以就是无论你有没有宗教，你都是要保持正向的心理状态跟很开心的每天过生活。那这个就是第4个成功老化的面向。那希望收音机旁边的大家听完这个文章之后，都可以好好的检视一下自己的生活还有哪些可以做得更好的。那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到这，提供您作为一个参考，我们就下次见咯，拜拜。您收听的节目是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节目第3阶段我们听赵轩念的医疗资讯报道，就是要学英国女王优雅老去的一个概念哦。那么赵轩就跟我说，妈妈，你这一辈子绝对不可能像英国女王那么的优雅从容，因为你是一个急性子哦。赵轩讲完之后，我有努力深深的反省，我以后真的不要这么着急哦。那么我常常跟我们的大哥大姐说，不要急不要急，没想到丁丁也很着急所以听完这一篇的医疗资讯报道，我开始要给自己反省的功课，就是以后呢，什么事情要慢慢来什么话要慢慢讲我们大家互相勉励之那么我们1年1度从意大利托斯卡尼直接原装原瓶进来的橄榄油跟红酒醋呢，目前正在接受您的团购登记当中您可以在早上的9点到下午的5点拨打我们的服务专线另外我们保健食品原物料呢，我们有推荐很多原物料的概念如果您有兴趣想跟丁丁做讨论您可以连结丁丁的 LINE 那最近常常在加 LINE 的过程当中大家常常搞不懂，因为我就问他说，你 LINE 上面叫什么名字？他说我叫什么名字？我说可是你打进去ID 打进去，电话号码打进去，就不是这个名字我跟不下10个听众大哥大姐都为了LINE 上面叫什么名字起争执。他就后来问我说，丁丁 LINE 上面叫什么名字有这么重要？我说当然重要，因为如果加错，有时候很多人就是因为加错 LINE 被诈骗所以呢，我们要好好的了解一下LINE 上面叫什么名字
就像钉钉赖上面我就叫钉钉，那有一些人是用英文名字，有一些人是用中文名字哦，所以这个小细节呢我们还是要注意哦。我们的服务专线0225703329，25703329，我们明天礼拜三哦是我们的姐姐妹妹们，我们要练习核心肌群还有负重运动的开课说明会哦，大家赶快来报名，同时来了解一下这个状况，你就会知道为什么正确的适合自己的负重运动核心肌群的运动这么样重要呢？明天早上我们的开课说明会是10点哦，明天见，拜拜。